女孩正在唱歌，男孩却在她杯里放不明药品。在大家的起哄中，女孩喝下那杯酒，顿时感觉头痛欲裂，意识到自己有些神志不清。女孩起身就要回家，可刚走到门口，男孩们却将她团团围住，露出了本来的面目。女孩被拖进房间，直到半夜才离开这里。她宛如行尸走肉，无力地往家走去。刚刚关上门，女孩就蹲在地上嚎啕大哭。爷爷闻声赶来，慌忙询问事情缘由，可女孩泪流满面，什么也不愿意透露。看着腿上的伤痕，老人顿时明白一切。他没有继续逼问女孩，而是循循善诱，一步步套出罪魁祸首的信息。老人强忍怒火，先把女孩安顿回房间，接着抡起大锤，准备找3个人渣拼命。邻居小帅是名警察，看到老人这般模样，急忙将他拉进房子。得知老人要去报仇，立即安抚老人报警，并没收他的工具。很快警察赶到，闯进3人的家里。面对警方的指控，几人拒不承认，直到警方搜出血迹斑斑的床单，加上一顿特殊招呼，他们才不得不认罪。就在他们要被抓走的时候，警长却突然赶到，因为3人的老大正是他的宝贝儿子，就算3人被抓进警局，也会很快释放出来。听着女孩的啜泣，老人整夜没有入睡，担心孙女出事，寸步不离地守着。可女孩越来越自卑，甚至不敢再独自出门。老人看在眼里，感觉无比揪心。他们很快收到通知，3个人渣提出和解，老人顿时愤愤不平。但女孩害怕爷爷出事，主动同意了和解。可就在办理手续的时候，工作人员却一脸坏笑，甚至怀疑女孩是不是故意这样做，就是为了敲诈别人。女孩年轻不懂事，根本无力与之辩驳。备受打击的她，精神状态越来越差，甚至一度想要自杀。老人整日担心，咒骂着那几个混蛋。可糟心事接踵而来，人渣很快被放了出来，还故意堵在女孩家门口，肆意谈论那天的经历。女孩走在街上，却吸引混混的注意，假装熟人将她骗到家里唱歌，却偷偷下了不明药物。女孩惨遭迫害，她去警局报案，却被污蔑为故意诈骗，这让女孩遭受双重打击，一度想要自杀。爷爷作为退役老兵，带上所有的奖章，亲自找法官说理。面对战功赫赫的老兵，法官丝毫不放在眼里，因为他早就被人收买。老人果断愤然离去。孙女遭到如此不公待遇，他绝不会袖手旁观。瞒着所有人，他悄悄来到乡下，卖掉自己的房产，换来5000美元。等老人回到家，女孩却惊恐扑进他的怀里。原来趁老人不在，警长竟亲自上门，还放下厚厚一沓钱，算是对他们的补偿。老人顿时火冒三丈，他拿上钞票，敲开局长家的大门。等到老人回家，女孩却说姨妈刚刚来过，她要外出旅行，希望他们帮忙照看家里。老人顿时想到什么，他拿上钥匙，来到女儿的家里，从窗户上望去，刚好能看到那几个人渣。老人顿时心生一计，他立刻返回家里，带上几件工具，声称要回乡几天。可出了门的他，竟转身来到黑市。他找到玩具枪的摊主，询问哪里能买到真枪。看着年迈的老人，男人顿时一脸讥笑。可谁会跟钱过不去？他把老人带到老板那里，老板并没有轻视老人，他极其谨慎，仔细询问买枪的用途。Ладно. А с чего ты взял, что здесь таким товаром торгуют? Телевизор смотрю. 他们立即开车出发，还神秘蒙住老人的双眼。经过一个狭长的走廊，终于来到器械库。面对各式各样的武器，老人只选了一把狙击枪。他简单测试几下，全部精准命中靶子，就连老板也忍不住赞叹。担心女孩出事，老人连夜赶回家里。可刚刚打开门，却发现来了不速之客。女孩母亲回家，竟是来索要警长的补偿款。对于女儿所受的伤害，他根本毫不在意。老人愤怒不已，直接将她赶出家门。安慰好受伤的女孩，他就拿枪悄悄出门，跑到二女儿的家里。隔天一早，老人变得红光满面，兴致勃勃跟好友下棋。可他似乎惦记着什么，总是偷偷瞄着对面。趁棋友们不注意，他将早餐挂在树上，飞快奔向女儿的家里，拿出藏好的狙击枪，对准窗户对面的男人。老人端起狙击枪，瞄准男人的裤裆。老人悄悄穿好外套，捡起弹壳，锁好狙击枪，若无其事地回到棋友身旁，就像什么都没发生过。很快救护车赶到，将男孩抬到车上。邻居们议论纷纷，感叹这样的人渣真是活该。可警长却极度重视，因为案件牵扯儿子。他仔细摸索沙发上的弹孔，似乎想到了什么。等到第二天，老人如法炮制，再次来到楼顶，架起狙击枪，对准楼下另一个人渣。他正坐在车里，悠闲地听着音乐。老人枪口微微挪动，对准车子的油箱，砰的一声枪响，车子瞬间爆炸。男孩虽然没死，全身却燃起大火，趴在地上不断哀嚎，周围顿时围满人。老人则淡定回到一旁，冷冷看着这一切。但身为警察的邻居小帅似乎已经想到什么。警长亲自赶到现场，发现这起案件也是由枪击引起。他断定是老人蓄意报复，嘱咐儿子千万别出门，更不要靠近窗口。
儿子终于知道厉害，顿时吓得魂不守舍，甚至畏惧独自在家，大白天也会关上窗帘。为了让儿子安心，局长还给他一把枪防身。小帅担心老人出事，打算亲自上门劝说，恰好老人不在家，他便四处查看起来。而墙上的钥匙恰好引起小帅的注意，听说这是14楼的钥匙，他顿时明白一切，趁女孩不注意，悄悄拿走钥匙。很快警长上门搜查，可他们四处翻找，却什么都没有发现。正要离开的时候，老人的女儿突然出现，听说她是来拿钥匙的，家里还住14楼。警长果断带上老人前去查看，顶端靠窗，真是绝佳的设计位置。他看向老人，却发现他满头大汗。警长立即下令搜查，果然在柜子里找到了可疑物品，然而全部打开发现这只是一卷纸，老人也愣住了。警长顿时火冒三丈。И вот что я тебе скажу, народный мститель. Если с моим Вадимом что-нибудь случится... Поздно. Что поздно? Поздно спохватился. 警长一听顿时害怕，连忙跑回了家里。可不管怎么敲门，儿子就是不开门，担心他出事，警长果断掏出手枪，在打掉门栓的同时，他也被里面射来的子弹击中。原来儿子吓得精神失常，误以为老人上门报复，不得已开枪自保。与此案有关的人全部受到应有的惩罚。女孩也逐渐开朗起来，再次唱起欢快的歌。老人望着眼前的孙女，不禁满是欣慰，可他始终不明白自己的狙击枪去哪了。直到几个月后，邻居小帅将他请进门，拿出了那把狙击枪。作为警察，他不想老人继续犯错，可他的善良不允许人渣逍遥法外。狙击枪被小帅没收，但老人自由了。Как жить? Свободен.